當閒言在漸說，給他到幾多點？讓世上的摯愛是不計較條件，誰又可清楚看見？媽媽，這是木棉花。對啊。媽媽，美難免總有些缺陷，若果不甘心回答。他的歌是別人給他接的，還是自己想唱啊？因為他喜歡啊，就像你喜歡畫畫，老師沒有讓你畫，你也會自己去畫，是不是？你永遠勝過別人，期待美沒完愛沒完。放開不必打算的打算，作一些可以約定的約定，就抱緊以後每一天。其實你定然都發現，我有很多未達完美事情，我只懂得在努力每天。當潮流愛新鮮，當旁人愛標籤，行得伴着你我，是窩心的自然。當閒言在漸說，給他到幾多